想象过在陌生的异乡谋生吗？耳边充斥着听不懂的语言，对不熟悉的小脸蛋献出热情，站在完全不认识的街角，等待不同颜色的垃圾车。许多人正在你熟悉的都市里这样生活着，当所有努力都已献给这个城市，他们就是台北人。